Cause I got something to prove. I gotta take what I hate and finally make a move. I think of you and永安百货 do. Well, I'ma make hella sure that I don't become you. I have no regrets, yeah, I'm tired of my chest. 这一栋大楼呢，正在整修外皮。这里是南新步行街。这个建筑还是很有。冰箱我放进去。在步行街的两侧呢，都有很多的小吃。那这里是永安百货的后面，这里的建筑呢，非常的有欧洲的风格，很洋式。在南京步行街上呢，有非常多的保全，也就是公安。这边有一个移动的警察局。那治安上感觉就是蛮好的。这里呢，只会有电动机车，目前看到的是电动机车。今天的太阳非常的烈，好热哦。这边有像洋房，这边的建筑呢，应该都100年以上了。这些老洋房，这是它的观光游览车。往两边走哦。这边是不能骑电动车的。前面有很有名的新世界城，那这里呢有一个南京步行街一定要来的一间店，就在前面 M&S。Welcome to M&M。那我们就先上去。哇，楼上更热闹。这里有 M&M 墙。这里呢，不定时也有人偶的活动。大白兔奶糖。这个是通通都是大白兔奶糖，也有巧克力口味的。南京步行街的路上，最近有日本商场嘉年华会。这里看起来就是太繁荣了。
边有一间曾老大坊，也是卖伴手礼的店。这种老洋房跟商业区的结合非常的特别。那种专业啊，OK， 那就是到。这里呢游客非常的多，其实已经绿灯了，绿灯结束了，还是蛮多人在过马路，非常危险。南京步行街有这一小段是蛮复古的风格房子。这边有中国工商银行。为什么要这么说呢？因为其实来到这里要开一个银行户头呢，就需要这些店、这些银行。这里蝉叫声好大哦。这是中国体育彩票购买处，蛮多人来买彩券的，就像台湾的彩券一样。那我离外滩还有一段距离，从南京步行街的尾巴走过来要1.2公里，慢慢走当散步。这个很有名的雕像。这是南京东路步行街的苹果旗舰店，满满的人潮，就快走到咯。这里是华为的旗舰店。She puts her hand in mine. We wanna chase the night, wanna dance to the light, pull the stars from the sky, just two hearts running wild. Never sleep, never stop, every shot from the top.